来吧，新玩具！今天我们来玩吴医生极小系列的这两套小套装，大黄蜂和狂飙放在了一个套装里边，这边是重涂的金飞虫，还有这个西红柿炒鸡蛋的配色。制品方面，两个人的说明书，磨砂材质的人物卡，可惜是纸的。正好两套同模具的，咱们一套做正变，一套来做逆变吧。载具形态和人形放在这里看还是特别小巧的。吴医生这个主打极小的系列，看起来也是非常迷你的。狂飙人形到头顶最高那个尖儿啊，差不多在6公分左右。大黄蜂到脑袋底儿4.5左右。哇，这个人形身高其实还是挺极限的。车型的话，这个甲壳虫差不多在3.5公分多一点。狂飙这个外形飞机就大了点啊，7公分多，7.5左右吧。此外，在原色版里边，大黄蜂会带一个替换脑袋，这个口罩链也是仿着记忆玩具的款式做的。我们一个一个的来看，大黄蜂该有的一些元素做的倒是也都还原个七七八八，挺可爱的啊。这么点一个头雕，胖乎乎的，倒是不难看。脑袋360度可以旋转，更换的时候啊，头部的这个球形关节拔一下就行，因为有开口球碗，可以抬到90度飞起来。不过这样看的话，这个背包会显得有一些厚，尤其这一块会凸出来，毕竟尺寸太小了，它板件的厚度就把这一块堆叠放在这儿了。胳膊开口球碗360度，这个胳膊二头肌是不能平转的。只有一个手肘的折叠90度关节，手腕也只是个涂装啊，并不能活动。腰部没有转腰，胯部球形关节，前踢、后踢，球碗开口侧面没问题。大腿根左右摆动呢，也只是球碗开口的那么一个凹槽的幅度吧。膝盖折叠90度，左右并没有接地的关节，而且前轮这个位置啊，并不能怎么收纳起来。所以它就是靠着这个轮子斜起来的角度进行了 A 字接地。不过也是因为大黄蜂这个脚丫子够大，放在这儿能站得住。这个老脸高颧骨的这种感觉有做出来，头上的尖尖角可动360度的旋转，但是并非开口球碗，所以不能抬头。胳膊360度旋转平举，差不多能举这么高啊。它这个地方不是球形关节，变形的需要这里做了个轴。胳膊这里做了个球形，所以可以左右旋转，曲臂不到90度，差了一点点。手腕也是一体的，上的涂装。腰部没有旋转关节，胯部这里是一个球形，来回的活动。大腿根左右旋转也是根据开口球碗的幅度。膝盖可以折叠90度。脚踝有独立的接地关节，不过这么点的玩具，一个变形设计啊，机头的这一块整根的就背在后背了，腿肚子下方这里也会暴露这两个板件。那我们直接开始狂飙的变形，很简单啊，小玩具。首先把脚踝拼正了，脚尖儿窝下来，两条腿插住，腿部中间这里是一个滑道，根部是葫芦锁啊。滑到底有咯噔一下锁住的感觉。上半身的变形，我们先把翅膀拉开，中间这个地方有一个凹槽啊，它专门是放这个轴的。毕竟尺寸小了，板件的厚度要考虑进去。我们先往后折叠一下，把这个胳膊旋转过来，让出这一块的空间。哎，挪开这个小机翼的位置，再把它双关节翻过来。这个时候有一个凹孔对住，胳膊结合，顺着这里双关节拉开，肩头位置的一个插销固定，下方这里插销和小臂小腿这地方固定。哦，可以从这个方向转，哎，倒着过来，你就把它让出去了。肩膀拆下来，插住，这里插住。腿后面的两块板子翻上来，跟中间的卡槽对上，脑袋拧个180度，机头双关节折过来，扣上。极小狂飙飞机形态变形完成。毕竟是一个极小的产品啊，尺寸在这里放着，有一些结构就做得很简单了。不过后边尾喷这里做了金属漆的涂装，两个拳头并没有很好的隐藏起来，这个是让人觉得有一些可惜的。上面这里驾驶舱。这地方的窗户有做涂装，鼻尖这里
也涂了一点点啊，但是没有那么尖，钝钝的一个角。但整个看起来这狂飙的机型就是圆乎乎、胖乎乎的，挺可爱的。你要翻到这一面，啊，是逆极先锋，逆变就很简单了。脑袋盖这里拆开，双关节一翻，脑袋旋转到正面，胳膊拆，卡扣，双关节插上，然后打开这个插扣，胳膊顺着里边转吧。哎，我刚才拍视频的时候才发现，从这里边转啊，省多少事儿。哎，翅膀往这一折叠，打开，你就不用来回避让它了。后边的这两片盖子抠开，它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方槽，和屁股上边的这个大凸起进行结合的。左右打开，脚尖撸下来。拉腿啊，拉到这个程度的时候啊，其实是没变形到位，因为你膝盖不能90度折叠，需要再用一点力。试着手感上面有一个嘣儿一下的锁定感，就拉那个葫芦锁拉到位了，这个时候膝关节就能折90度了。整理一下姿势，狂飙的这个逆变就搞定了，很简单啦。然后我们来看这款小黄蜂的变形，别看它小，它简单啊，但是有一些结构我觉得做的还挺有趣的啊，属于是在芝麻上边雕花了。脑袋先转180度，摆一摆正。背包这个位置啊，90度直接往开抠就行。毕竟肚子里边并没有什么插扣去结合，这一点我觉得有点可惜啊。就是靠这两个轴的阻尼感去固定背包的话，时间长了玩多了肯定会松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如果能设计两个扣子插住就好了，但是感觉尺寸又很极限。展开，再把这两个后轮从肚子里边翻出，再卷开。哦，延展到很长，这么点的一个玩具上面也能做这种大开大合的设计，让人没想到。后边这一块结合上来，车顶的位置结合好，再把两个后轮包下来，这一圈儿。我们往过卷，哎，这个车屁股就包出来了。说白了呀，它是一个叠纸箱子，发现没有？就是包片片，但这个片片包的还挺有趣的。我并不讨厌这个包片片。胳膊变形，先屈臂90度，然后举起来180度，顺着这个凹槽放进去。哎，搁在这儿。它也等于是一圈装甲包出来的这个脚后跟，但是你看里边藏了这么长一条的门板，但是吧，这个脚丫子变成人形并不厚，它的脚后跟这一块，你看藏了这么长的一条板件，还分了好几段的折叠。其实小玩具难设计啊，就是因为这些板件的厚度，你要是做的太薄了吧，把玩起来容易损坏。做的太厚了呢，这些尺寸也是要计算在内的。这个时候脚踝折一个90度，它其实是黑色零件上的黄色漆面，然后膝盖再往下落，胯部再往上折，这样团起来。哎，侧面的这一块往上一包，卡扣一结合，可以从开口的这半边看一下大腿的摆放位置啊，其实就是对折起来，然后塞到空间里边，很极限的一个尺寸。哎，卷起来，车头中间的扣子夹住，侧面这里的这一条门板再夹上去。哎，你别说，这个车型的完成度还可以啊，3.5公分的一辆迷你小车，哇，这个放在指尖上的感觉，哇！塑料轮子用铆钉穿进去，其实这种铆钉放在大比例的玩具上面只有一点点啊，看不出来什么。但是放在小玩具上面，你就会觉得哇，金属轮毂，哈哈，推车还挺溜的。变形到位的话，底盘这里看起来也会很干净啊。哎，这一套两个里边，我觉得这个大黄蜂的设计是要比那个狂飙高级一些的，完成度都还可以啊。再来用金飞虫看一下它的逆变。所谓金飞虫啊，其实并没有上金漆，是那种仿金色的塑料色，所以呢，就是所谓的那种像麦芽糖一样的颜色啊。上边这个水纹也是比较明显的，这一点做的我觉得有点有碍观瞻。如果说你做金飞虫啊，涂一层金漆的话，那效果会更好看了。
不过它的保险杠和车灯这里是涂了金属漆的银色，车窗是黑色的。大黄蜂这里车窗是金属蓝，下边这里是枪铁色。然后咱们用这个小玩意儿来做逆变。第一步，拆车门，侧面这里的缝隙稍微拨开，前方这里双腿中间的扣子拨松一点点，腿就可以拉长，整个顺着这里往下拉。这一块的关节脚踝的位置90度要折叠到位，然后2块车门板卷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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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凹槽刚刚好卡住这半个边。很可惜，这个模具没有设计这轮子的收纳。其实脚里边的这个空间，我觉得够用啊。你做一个90度的贴放，对吧？中间这里，后边它这个地方做转轴了，所以这一块如果做壁的话，轮子就小了，这个壁厚不够了。因为有这个转轴的存在，所以这个壁厚的不够，导致了这一块无法做一个插桩进去转动轮子。还是被尺寸局限了呀。好，这个时候腰部放正，下半盘就变形好了。后边的半个变形，先把这2个轮子对折，挪起来，然后整个的拉，翻出来之后，再把小胳膊顺着里边掏出来，打开这一块的后盖，打开这一块。先把这块折叠，然后对折卷动，再把这2个夹起来的后轮藏到肚子里边的空间，投放好。金飞虫的这个蓝色脑袋还是一个金属漆涂出来的，还挺好看。口罩脸的这个模具底子啊，其实就是大黄蜂额外多带的那颗头雕。整体配色看起来的效果还可以啊，当然前提是你得自行忽略这个麦芽糖塑料色上面的这些水纹。那么好，非常简单的2套极小系列的变形玩具啊，我个人来说对这个大黄蜂会更喜欢一点吧，也有可能是因为它尺寸够极限，但是能在这个有限的尺寸里把这结构做出来，我觉得也是挺厉害的。当然这么点的玩具尺寸所限，一些可动可能就被局限到了，但是角色的元素还能做个7、8成出来，一眼看上去你能认出这是哪一个角色，有点意思啊。那么得嘞，无医生极小系列的这2套狂飙和大黄蜂的模具就是这样了。